独居的动物。是啊。嗯。你们兽医会特别去研究某种动物？就专精啊。那有人专精熊吗？我觉得这边的兽医其实就是涉猎多一点的。我看过帮那个熊猫麻醉。什么熊猫麻醉？有学长给我看。打哪里啊？因为他是 MRI。MRI 是。然后这边有一颗橘子。哎，他下来。倒下来。他弄一根树枝下来。天哪，好可爱。下来了，下来了，太不高了，好幼稚，还用爬呢？那我们这边的树给他们爬了。玩偶还原度很高。